这一节我们介绍一下 CPU 的这个 Modbus RTU 的这个通讯功能。我们通过 PLC 和 PLC 之间的Modbus RTU 通信进行一个简单的介绍。这里我们准备了两个 CPU， 一个作为主站，一个作为从站。上面这个作为这个主站，然后下面作为从站。两个 CPU 之间通过硬接线连接，将两个 CPU 的 RS485 串口进行了一个相连。下面我们打开编程软件进行介绍。双击打开这个编程软件。点击新建工程，选择一个合适的工程存放目录。我们先建立一个从站。建立了一个从站的工程，点击确定。然后选择从站的这个 PLC 型号和编程语言，点击确定。如果我们不知道从站的 PLC 的 CPU 型号的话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通过网页配置界面进行一个查看。从站的网口一和计算机进行了相连，我们打开，输入从站的 IP 地址和端口号，然后进入，输入用户名和密码，点击登录。我们点击这个 CPU 型号，可以刷新一下 CPU 型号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 CPU 型号的一个具体的型号。我们回到工程，刚好是 AF2。如果型号不正确的情况下，我们选择 Device， 然后右键更新设备，更新为正确的型号，然后点击更新设备，更新完之后点击关闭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怎么配置 Modbus RTU 呢？我们作为从站，这个是作为从站的话，那么这里有一个 RTU Device、RTU 设备，我们双击它进入，然后我们将这个启用起来。看到这个通道这个选择这个参数选择，它的意思就是是否启用 RTU 这个通信功能。True 的话就是启用 ，False 的话就是停用。然后这个就是从站的一个配置。这里串口有4个串口，为什么有4个串口呢？是因为我们的从站也就是这个从站上面有4个串口，我们连接的是第一个串口，所以说我们选择 COM1。这个是波特率，我们可以任意配置波特率。这里我们将从站的波特率配置为9600，然后可以把它设置为
无校验，数据位8位，停止位1位。这样我们这个主站的这个配置好了。配置好以后呢，我们在用户程序里面编辑几个变量。我们添加几个变量。我们添加了变量之后呢，将这几个变量分别复制给 M 区。MW1 等于变量2，变量3，W3 等于变量6。我们将变量复制给 M 区，然后将工程下载到 CPU 里面。将计算机和 CPU 先连接，连接成功以后，将工程下载到 CPU 里面。点击运行，这样从站的工程就在从站 CPU 里面运行起来了。下面我们创建一个主站的程序。点击新建工程，选择一个合适的工程存放目录。点击确定，选择主站的 CPU 型号，点击确定。简单的工程创建好以后，我们左键选择 Device 设备，右键添加总线，选择 Modbus 串行端口下面的 Modbus COM port， 点击添加。配置一下这个主站的波特率、既有校验、数据位、停止位。这里我们需要将它设置为无校验，因为我们从站的校验方式为无校验，所以主站也设置为无校验。波特率是9600，无校验。添加
唤醒主站，选择 RTU， 这里要选择为 RTU， 或者是 ask， 这里我们就选择为 RTU， 然后再添加一个从站，点击关闭，双击打开从站，从站的地址是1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从站这里，可以看到从站的地址是1，所以在主站的这个地方将从站地址配置为1，然后通道添加，这里点击添加通道。添加通道的话，这里有很多的方式，比如这里是读取这个线圈，读取 M 区，读取输入寄存器，写单个线圈，写单个寄存器，写多个线圈，写入中间寄存器，写入 M 区，读取或者是写入多个寄存器，这里我们以读取保持性寄存器为例，这里可以选择一个偏移，一个数据长度，这里数据长度的话是一个字，偏移的话是从 MW0 往后偏移的一个地址，如果是1的话就往后偏移1，读取的就是 MW1， 这里我们不做偏移，所以读取的是从站的 MW0 地址，选择确定。点击 I/O 映射，从 I/O 映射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偏移是一个字一个字的偏移，然后它从从站读取到数据后，它将读取到的数据放入 IW0 这个地址里面。下面我们双击设备，选择 CPU， 将计算机和 CPU 相连接，连接成功以后将主站的工程下载到主站的 CPU 里面，也就是下载到这个主站 CPU。下载完成以后点击一个运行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通信前面的 slave 前面的圆圈是绿色的，这样的话，那么主站和从站就已经通讯成功了。我们双击打开，然后来到 I/O 映射这里，我们打开从站的工程，在从站的工程这里，我们对 MW0 写入一个数据，我们写入是写入，我们应该写入这个 MW0， 先写入 MW0， 这样就给 MW0 赋了一个234的值。我们回到主站，可以看到主站的这个通道已经变为234，我们先退出一下，回到从站，选择这个通道，选择编辑，我们将这个偏移变为1，那么这样的话它就往后偏移的一个字读取的是从站的 MW1， 下载到主站的工程里面，点击确定，回到从站，我们给 MW1 写一个12吧，然后调试写入值，回到主站，可以看到这里已经变成了12，这就是偏移的一个概念。我们可以添加一个写的通道16，就是写寄存器就是往从站的那个中间寄存器区往从站的保持区 M 区写数据。
点击确定。我们看一下地址，从站的这个 MW2 或者是 MW3，我们往后偏移两个字，点击编辑，我们往后偏移两个字，点击长度是1，就是一个字，往从站写一个字，下载到，先点击，先把它关了一下。OK， 将工程和程序下载到从站里面。我们在这里 QW0 写入一个234调试，写入值，要从站，就可以看到这里有个234，偏移值234。主站将从站的数据读取过来之后放在 IW 区，也就是 IW0。那么我们可以在用户程序里面对 IW0 进行一个调用。定义一个变量，获得的变量。IW0，这样就将从站读取过来的 IW0 的数据复制给了这个变量，这就是对那个从站数据的一个调用，在主站里面实现。将程序下载到主站的 CPU 以及运行。我们在从站这个地方改变一下数据，在从站的这个地方改变一下数据，回到主站，可以看到它的数据也在跟着变化。通道，那么你可以选择其他的通道，然后做一下相应的偏移和配置，这样呢就跟从站的相应的这个数据区对应起来了。具体使用哪一个访问类型，具体使用哪一种访问类型，或者是偏移量是多少，数据长度是多少，这个的话要根据这个实际的一个工艺需求进行一个设置。那么这个 PLC 的一个 Modbus RTU 通信我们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